这家全是鲜活的罗氏虾，虽然个头不大，但是每一个都带籽，而且据我观察，这玩意儿肯定好吃，因为旁边这大哥一搞就是一大兜子。那咱也快让老板挑2斤。哇，你们看，虾籽多的都快溢出来了，而且这颜色跟海胆一样。但是你看他们的手，不仅长还自带夹子，而且有的手健在，有的就没了。难道是被抓了现行给剁了？你看，说的他还不愿意了。此情此景，我高低得劝他一句：下贱正道是沧桑。下一句你们啦。现在他们也算金盆洗手了，再浇上我的灵魂小料汁，让他彻底洗心革面。但我还是决定进冰箱之前封上一层保鲜膜，万一一会儿他们变卦了呢？时间差不多了，看这颜色肯定腌入味儿了。带膏的巨型罗氏虾咱吃过，但是这带籽的咱还是第一次吃。我先来一口啊！我素高一啊，朋友们，虾籽吃起来咯吱咯吱的，轻轻一咬就在口腔里爆开了，味道是那种甜甜的，有点像鱼籽。而且有一说一，小罗氏虾的肉确实比大的甜。对了，你们还想看我演点啥？